又淹了。那我怎么过去？不行，太深了。想个办法啊。我们宁师傅现在生意是越做越大呀。昨天不是给阿姨送菜吗？她全吃完了。今天又说让我们摘一点过去，顺便我们就在那边吃个早餐。给你们看看啊，这个人草帽焊着，头盔戴着。哎呀，不要敲我头。这里面还有雾气，空气真好啊。去新菜地摘吗？新菜地摘旱菜呀。哦，低头低头，又淹了。那我怎么过去？怎么过的啊？哇，这次淹得更厉害。有办法过啊。有办法过。不要着急，你小心，你别掉坑里了啊。我先给你看个路。不行，太深了。哇，我们新菜地的那个路又被淹了。现在小妮说换一条道，哎呦，换一条道再过去。就是这个人，下雨他非要骑电动车。啊！喂，淌水呀！踩这，掐我脚上。好了，好，再走。喂，这去往菜地的路真的是充满，哎呦我妈呀！今天这个菜要加5块。5块吗？才5块吗？加个5块还可以。什么声音啊？放水啊。哦，你看，看看，像瀑布一样哎。哇，雾气，像是人间仙境。但是大家的菜地都处于水深火热之中。去看看我们的，他刚刚说我们的没事儿。啊？你看这里，原来这个下水有速度。你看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我们怎么样？哇，我给你们看看啊，我们这边还好，它堆得高。还好我堆得高，是的，还好我堆得高，真的没淹到啊。你看那边，我们那边的主要水是从那里来的啊。这是冒雨摘菜，莫名的喜感。你摘快一点啊，别待会儿又下大了嘞。这个桶子直接在这个水上飘着，你别待会儿桶子飘走了啊。你这直接把这个桶子当船使。看看，树这里全淹了。我们那边还好，小林当时堆得高一点点，目前还没啥事儿。旁边那个爷爷在对面种的不被淹了，上次也被淹了一次，还有功夫在这拔草。虽然还在下雨，但是还是好闷热啊！还在这边搞，你搞快一点，别在那拔草了，我们改天再拔啊。没拔呀，我在剪呀。我刚刚看到你拔草了还。你还掐空心菜吗？对，把空心菜插一点吧。好。你看那个阿姨的菜地全在水里面泡着，你看那个菜。是的。摘个菜像插秧一样的，插在这个水里面。根都不落下吧。摘完了是吧？去那边摘一点豇豆、番茄。看到这个旱。有吧？现在这边摘完了，再去我们的老菜地看看，摘一点别的菜。这个叶子上还有一个蜗牛一样的东西，一个虫。哪里？这里。哦，这鼻涕虫，说明它新鲜呀。不摘。这里都淹了嘞，他们这个底下的。阿姨，这个豇豆就没我们品种好，你看见没有？它这是青豇豆，我们那是白豇豆。你看瓜，它的苦瓜要收了。你赶紧走吧，你忙着呢。他明天没收的话，我明天帮他收了。直接在这边淌水呀！哎呀，你看这个漂不漂亮？这个。
你还觉得人家漂亮，人家把菜都淹了。是很好看呀。嗯。要钱。又要淌水了。这回它的水要小一点。我刚刚是直接踩着它的脚过去的。喂，过来了。这也算是结了好多呀，人家没熟，你摘它干嘛呀？要蔬果。你任何一个果子都要蔬果，你知道吗？它那果太绿了，还结不好。啊，你再帮帮它是吧？拿回去去。亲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看什么？我把这边草都打掉了，你别再碰到你。昨天那边藤条刮到我，他已经把它们都给弄了。这树枝心想是人家刺刮你的，你为什么要砍我？我的茄子树倒了。